我想写一个遨游太空的魔法，把所有心愿都在夜空中下，陪着所有星星在梦里越长越大。我想风也不知道大概要去哪，我想落叶也会偷偷想家，学会了眼泪当作汗水偷偷的擦。我会等枯树生出芽，开出新的花，等着阳光刺破黑暗的一缕朝霞。我会等一场雨落下，把回忆都冲刷，再与你一起去看外面世界到底多大。我会等冬的雪融化，铺上你的沙，我会等故事里的你再给我讲笑话，想起美梦和你总有一天会预先到达。